大家好，我就是吐槽烂片250解说电影人字虎的老车。今天吧，应不少网友的推荐，老车呢就给大伙扒扒这部由秦昊、杨幂领衔主演的年代谍战剧《哈尔滨1944》。老实讲，作为年代谍战剧来说，能把这种题材拍好的，其实你一个手都能数过来。当然，对于别人的评判标准我不知道啊，但就我个人而言，你要想拍好这种题材的剧，就必须要满足3点。首先，第一点呢，很简单，就是演员阵容要强，因为这种剧吧，它涉及到大量的心理活动，所以说你要演员不强的话，根本演不了这剧。而第二点呢，就是在剧中双方博弈的过程中，你不能出现逻辑上的硬伤，因为大伙也知道，像这种剧中的角色，99%以上都是脑袋别在裤腰带上过日子的，所以在剧中双方博弈的过程中，它更强调情节的逻辑性，因为你要是逻辑不行的话，你在完成任务的时候就缺乏合理性。而至于第3点呢，那就更简单了，那就是对手不能是头猪。你想想，如果你一味的拔高主角或者贬低对手的话，那你说你让大伙看的是啥？咋的？看主角耍猴啊？说白了，如果真要谍战都那么容易的话，那央视也没必要拍什么谍影18年了，东北呢也不可能沦陷那么长时间了。所以说，在谍战的过程中，双方一定是一个势均力敌的过程。而咱们回到哈尔滨1944这个剧中，再反观这3点呢，其实只做到了1点半。首先，这演员阵容就不用说了，你永远可以相信秦昊。应该这么说，秦昊是一个国内为数不多的演啥像啥的，而且也不参与娱乐圈那些烂事儿的一个演员。无论是和楼导这边拍文艺片，还是和新导这边拍悬疑片，真的你挑不出一点毛病。总而言之，就是一句话，对角色的理解非常到位。而此剧的女主杨幂呢，也就是咱们蜜姐，应该说总看老车视频的朋友都知道，咱蜜姐出的剧呢，每个剧我都得吐槽一下。不是说剧情有问题了，就是咱们蜜姐的演技本身就有瑕疵。当然，像《三生三世》和《狐珠夫人》这种仙侠剧，本身也就是拍给粉丝看的，所以演不演技也无所谓了。但就《哈尔滨1944》里蜜姐的表现来讲，确实也没啥可喷的。当然，你要非要和同类型的剧中的罗海琼比，或者说同类型的剧中的陈数比，那确实没人家演的出彩，但也没到说演技差的那种程度。我看有不少人说杨幂演的这个角色有点装，但关键是她这个角色的人设就这样啊。女主从小就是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还在日本呢经历了长达4年的残酷培训，而这女主的个性呢又十分要强，不肯把自己脆弱的一面暴露给别人，所以说女主显得高冷也非常正常。我不能说咱蜜姐演的有多好，但起码也做到中规中矩了。怎么说呢，算是她跳出舒适圈的一次很好的尝试。但是你要说这剧的情节逻辑吧，那就差点意思了。如果说一部剧的主线和副线全都是要靠巧合来推动的话，那这说白了就不是一个谍战剧了，而是一个偶像言情剧或者说是喜剧。这玩意儿1次2次巧合吧，我可以理解，因为编剧要增加它的戏剧性。但是你巧合次数多了，就完全把这个剧情给荒诞化了。也就是说，一个谍战剧中主角的命运全都是要靠巧合来左右，那你剧中的斗智斗勇和双方博弈就显得没那么重要了，因为没有一次次的巧合，你就发生不了后面的斗智斗勇。不信咱就看这剧的剧情啊，说的是1939年，也就是伪满统治东北的末期。由于当时东北的辽河泛滥，再加上南满普遍的地方受灾，于是就涌现出了一群逃荒的民众。而其中一个逃荒队伍里呢，就有咱们女主关雪和她弟弟关凯。这不，由于逃荒的途中太过艰苦，俩人差点就死在了逃荒的路上。可谁成想，就在他们姐俩孤立无援的时候，被同为逃荒者的男主给救了，也就是咱们其中的一个男主宋卓武。这不，紧接着在3人逃亡的过程中呢，女主关雪就对宋卓武芳心暗许了。这不，还没等俩人发生什么实质性的关系呢，3人在途中就遇着了土匪抢粮，然后女主和她弟弟就和男主走散了。可谁成想，这一分别就是6年。这不，这6年期间呢，女主为了能和她弟弟生存下去，就一直在为日本人做事儿，并且经过女主这几年不懈的努力，还当上了哈尔滨警察厅的特务科科长。但没想到的是，就在女主一次执行任务的过程中，抓地下党的时候，正好就看见了咱们男主。而咱们男主这时呢，已经当上了一名铁路警察。于是女主关雪呢，为了报恩，就想让他到特务科去工作。当然，这一呢是为了照他，二呢也是想看看能不能再续前缘。但他没想到的是啥呢？这个男的根本就不是当年的宋卓武，而是宋卓武的双胞胎弟弟宋卓文。而这个宋卓文呢，还是个地下党。这不，为了组织上的工作，就去接近
近女主，然后潜伏在女主身边做谍报工作。紧接着后面卓文他哥卓武也来了，哥俩就一起留在哈尔滨配合组织上的锄奸工作。应该说主线的大致剧情差不多就是这么个事儿。但是这剧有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这剧主线还没等开始呢，编剧上来就甩你脸上4个巧合。当然巧合也分为主角可控性的巧合和主角不可控性的巧合。你要说可控性的巧合吧，就比如说女主当年不知道男主叫啥名，我感觉这些其实都很正常，因为男主可能当年出于个人隐私因就不想告诉你，也不是说不可能。而女主这边可控性的巧合呢也一样，女主既可以是一个忘恩负义的人，也可以像剧中一样是一个念旧情的人，因为剧中也没细表她这几年在哈尔滨到底经历了什么，所以她能做出什么决定我都不意外。也就是说她和男主相逢的那一刻，她既可以选择报恩，也可以选择视而不见。但是你主角不可控性的巧合要是整太多的话，那你这就不像是一个谍战剧了。不信大伙儿你就看开头我说的这4个巧合啊，这不女主恰巧在火车站执行任务的时候就碰见男主了，而这个当铁路警察的男主呢，恰巧还不是当年救他的那个人，而是那个人的弟弟。而恰巧他这个弟弟呢和哥哥长得一模一样，是个双胞胎。而恰巧女主的身份和工作呢，对于这哥俩展开地下工作来说有着莫大的帮助，因为这哥俩都是地下工作者，属于专业对口了。所以你让大伙说这4个巧合哪个是男女主的个人意志所能左右的？咱说白了，你用好听点的话说呢，那就这一切都是命运的安排；而你要是用不好听点的话说呢，那就是狗血巧合剧本呗，没啥可说的。而且刚才我也说了，像这种开局就一堆巧合的情节，只会在2种类型的剧里发生。第一种类型就是喜剧，像王宝强和徐峥演的那个人在囧途，一会儿飞机不行了，一会儿火车不行了，一会儿大巴又不行了。可以说这里面一切的戏剧冲突全都是要靠主角不可控性的巧合来完成的。所以大伙在看这片的时候就觉得剧情荒诞化，就是一个喜剧，因为现实中出现这些巧合的几率无限趋近于0。而至于说到第2种巧合的剧呢，那就是偶像言情剧了。而这里面以巧合推动剧情的代表作呢，那就当属天国的嫁衣了。不过这剧老车就不在这儿细说了，省着又有人说老车废话真多了。总而言之，大伙你就找吧，像这种前期就一堆巧合的剧，除了喜剧和偶像言情剧以外几乎没有，而且就算有那也是烂剧。而且就算抛弃这些情节，你再看看它这剧情，这不女主在剧中设套骗地下工作者说自己是接头的人，结果呢就被这地下党看出来他是特务了。至于这位老哥是怎么看出来女主是特务的呢，真的都能给你笑掉大牙。这不这位老哥被抓之后呢，女主就问他说你是怎么看出来我是特务的。结果这位老哥说句啥呢，说据点里常年风餐露宿的根本就不用戴手表，因为他看到了女主手脖子上的表印了。真的你就说这剧情招不招笑吧。林子里常年风餐露宿的就不用戴手表了，那林子里常年风餐露宿的还不用烫头呢，那林子里常年风餐露宿的还不用戴礼帽呢，那林子里常年风餐露宿的还不用戴耳环呢，你这你怎么没看出来呢？也就是说女主最明显的地方她没看出来，反而看人家手脖子顶上戴不戴表，你就说招不招笑吧。真的这个逻辑就相当于什么呢？一个妹子说我把我男友的钱包没收了，她就不能出去鬼混了，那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有一个东西它叫私房钱？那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有个东西叫扫码支付？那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叫做朋友请客？所以说你这剧情它都不仅仅是逻辑问题了，它是根本就没有啥说服力。还有紧接着女主后面不代表暴露了也是，这不这位老哥把里屋的门反锁了，然后在里面烧秘密文件。按道理来讲，女主此时有枪，而对方又没带枪，如果你是女主的话，那你是不是就应该用枪把门上的玻璃打碎，然后击毙对方？结果咱们女主可倒好，绑个凳子就砸反锁的门，可以说人家屋里把机密文件都快烧完了，他也没砸开。真的当时我看完女主这段，我还以为女主是咱们友军呢，你这说白了放水的痕迹也太明显了。紧接着后面的剧情那更是，你想想这没抓到人都这么放水呢，这要是抓到了那不更得放吗？这不也不知道两边怎么就那么巧，这特务科和我方这边呢内部都有间谍，然后双方选择接头的时间呢还都是同一天，而且接头时带的信物也都是一条微博。真的你这剧情神话故事都不敢相
像你这么编。于是果不其然，两边就都接错了人。而女主这边呢，一看接的这位老哥是地下党，于是就又想故技重施，自己也伪装成地下党，从他口中套话。当然，这位老哥呢受重伤，一时半会儿也套不出来。所以说，如果你是女主的话，一时半会儿你都套不出来，你是不是应该在这儿派重兵把守？因为这说白了是你情报的突破口啊。结果女主可倒好，就派了俩人在这看呢。我想后面不用我说，大伙儿也知道是咋回事了，就是男主这边来人直接就给救走了，而且救的时候也非常搞笑。你说按道理来讲，两个人在上面看着这个特派员，而这时外面呢还有一个人持枪要闯进来救人。那如果你是这俩女主的人，此时特派员正在反抗，你是不是应该先把这个特派员打晕，然后一起对付屋外的人呢？结果这俩货呢可倒好，一个呢在屋里和这特派员单挑，而另一个呢在一旁拿着枪看戏。结果到底让张国强饰演的这个地下党闯进来，把俩人都给干掉了，然后人也被救走了。你就说这剧情招不招笑吧？真的，这俩人但凡要是有一丁点智商，都不至于让人干掉。当然，女主也不是这一次互投不互定的，这帮女主派人看着我方人员的家也是，这帮还没等女主到现场去取证呢，男主这边就在大庭广众之下溜进屋子，把情报给取走了。你就说女主的这些手下都是什么水平吧？这家伙物证现场，你说你都保护不了，还有什么这个拄拐的人把情报藏进窗外的鸟窝，真的你都整不明白这腿脚不好的人他是怎么爬上窗户藏的。可以说细节根本就经不起推敲。还有女主为了套情报给牢里的地下党看病，这家伙在明知道找外人有泄密风险的前提下，女主就找这个针灸师傅。反正咱也不知道整个伪满时期的日本医生都灭绝了还是怎么的。你要说你是我方的人吧，你用什么中医都没事，因为都是中国人呢。可你女主就不一样了，你是为日本人做事，那你指定就得找和日本人有合作的日本医院，或者说日本军方的医院过来救人呢？怎么可能在路边随便拉来个郎中就进牢里看病呢？当然前面我不也说了吗，这剧3点只做到了1点半，而做到的那半点呢就是第3点，那就是对手不能是头猪。虽然说女主反派这边吧智商也还行，她既不算是猪脑也不算是恋爱脑，但是她是报恩脑啊。应该说男主收集情报收集的这么顺利，全是女主纵容的呀。反正就是别人一说男主不好，女主就挺身力保，而女主这一力保呢，她这些属下也没法说呀。这就好比什么呢？唐玄宗说安禄山不能反，那你说哪个大臣吃饱了撑的就非得说安禄山要造反呢？所以说有女主给男主保驾护航，谁敢吱声啊？当然最后女主是不是恋爱脑没更新完咱也不知道，但是男主的事业能顺利发展，绝对是靠我前面说的那4个巧合。可以说没有这4个巧合，男主的所有聪明才智全是扯淡。说白了，你有力气你也没地方使啊。而至于让我评价这部剧呢，我只能说它是一部在言情剧和谍战剧之间反复横跳的剧。真的，这部剧你要是说压缩成电影吧，那还确实不错，但是你这剧集一拉长，所有的巧合和细节就都经不起推敲了。因为一个好的谍战剧，无论是潜伏啊，还是黎明之前呢，还是风声啊，它都是注重主角个人能力的剧。因为你个人能力不行，你小命就没了。但这剧呢，是通过开头的一系列巧合给男主扫清障碍，然后还有一个报恩的女主给他保驾护航。所以说，即便这里面男主的能力再强，他的能力也是个陪衬。总而言之，这个剧就是啥呢？演员阵容强过拍摄手法，而拍摄手法呢又强过剧本内容。至于好不好吧，我不敢说，但这应该是秦昊除都市剧以外拍的分最低的一个剧了。行了，咱们今天就侃到这儿吧。我是老车，咱们下期再见。